我叫刘嘉诚，我是叫做王俊杰。我们是长方形男。今天会带来一个蛮特别的演出，只用我们2个人的嘴巴，再加上一些肢体的呈现。好，1、2、3，好像。再一次，1、2、3，加油！算了，加油吧，加油就好了。好，欢迎2位，请做一下自我介绍。大家好，我叫 Cooper， 今年26岁。我叫做香蕉，今年25岁。我们是长方形男。对，你们俩怎么会是长方形呢？这来解释一下，因为他是长形脸，我是方形脸，所以我们2个就统称叫长方形男。哦，型男是比较流行的，就是长得帅的人都叫型男。对，没错。因为最近我变瘦了，所以长方就归他，我是型男。哎，对，是这样吗？是。你们从哪儿来？从台湾。台湾。怎么碰上的？你们2个？我们是就同一个兴趣。哦，是。你们是学表演的吗？其实我们本身是学工业工程与管理，毕业之后就开始不务正业，就一直没有干你们本职的学的那个工作，是不是？对，从来没有。那你们是台湾人，为什么要到上海来发展呢？因为我们想要让更多人认识我们，然后也想要让更多人喜欢我们的表演。对。好，那请开始你们的表演。好。您现在收看的是《笑傲江湖》世界杯乒乓球大赛。首先为您介绍第1位参赛选手 Mr. Banana 香蕉先生。大家好，我是香蕉。好的，其实他是谁并不重要。紧接着为各位介绍第2位参赛选手 Michael Jackson。好的，比赛开始。由于比赛速度实在太慢了，大会建议参赛选手能够加快速度。比赛现在正进行得如火如荼。此时，香蕉选手觉得肚子又疼又痛，于是决定边放屁边打球。香蕉选手放完屁后，又觉得有点渴，于是决定边喝水边打球。哎呀，没有打到球，1比0 ，Michael 领先。比赛继续，香蕉发球。目前领先的 Michael 想要乘胜追击，于是决定使用出他的绝招——回旋蛇球。面对回旋蛇球的攻击，香蕉决定使用出他的绝招——跪球。Michael， 可不可以不要这样对待我？我跪着求你了。没有用的，比赛继续。香蕉选手眼看跪球无效，于是决定使用出超级玛丽的绝招。Michael 选手面对如此强烈的攻击，于是也决定使用出他的终极必杀技。让我们再看一次精彩的慢动作重播。由于香蕉选手倒地不起，所以这场比赛获胜的是
Michael Jackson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我肯定第一个给他过，我觉得太无聊。这算是夸奖吗？我觉得平常有这么多无聊的事情，多开心啊！我们当年看吴君如的表演，挖鼻屎就挖了好多年。其实我们也有在看，我们也有在看。你看你们俩人玩的很热闹。对啊，我都很开一会心儿。放屁，一会儿喝水，是吧？一会儿慢动作，一会儿快动作，而且他也没有在什么套路里头，对哎，对，随心所欲的去编一个好玩的事儿。好，这个也要学多久的？我很想问。一开始皮皮噗噗可能要练个半年之久。哇，半年了。从基础如果你叫我最基本的，从哪一个开始？拔吃。对，没错，就是这样子。能不能就差不多请吴君如跟你们两位合作？他就是你刚才教他那个，可以。然后你们给他伴奏。慢慢结合。好累。刚开始呢，君如姐。慢慢结合。好累。刚开始呢，君如姐。1、2、3、4。慢慢结合。Let's go。江湖。哇，太棒了！挺难的。我想学那个放屁那个。哎呦呦！我这个一定要学，我一定要学啊！对。好累。其实君如姐，你穿的这身白衣服就像一个乒乓球，你们俩打没球。君如姐啊，君如姐可以演球。不行，那我要去滚来滚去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可以表决了？啊，你可以表决了。你可以表决对你的拍档当然打分。过了。洪导，其实你们后边的这个，比你前面那个打乒乓球的，在我看还有意思。我期待着你们晋级之后有新花样玩出来啊！好，谢谢丰饶，丹丹姐，这两个孩子特别有勇气哈。要是我是你们的妈妈，我会很担心的。就到舞台上去演放屁就可以养活自己了哈。所以我就觉得真的你们很幸运。谢谢啊！上海欢迎你。耶，谢谢。为了我们所有人共同的快乐追求，谢谢各位老师，谢谢。好，恭喜两位来接受红皮头。那个话筒，对，要拿去消毒一下。恭喜你们啊！谢谢，拜拜，谢谢，恭喜你们，谢谢，好棒，过关了。